你个人专讲大话噶噃，又话玉培中状元翻嚟，而家个状元喺边度啊？我状元喺边度？你睇唔见啊？喺边度啊？喺边度？状元呢？呢个咪状元呢个？你懵嘅咩？嗰个乞衣嚟啊！乞衣你都可以当状元嘅。喂，你睇真下乜乞衣啊？状元嚟噶，你睇下。有鲤鱼跟尾，系噃系有架车，睇真啲啊！呢架柴车咋？你话佢身披紫绶，冇错，身披嘅唔系紫绶啊，系白加衣咋？你话佢头上参花，原来头上所参就臭屎谷，手持黑衣竹，如此。姑爷、小姐都成有福啦！红红的眉宇间，师生相处忧患，报心人哪许富士坛？师傅，回娘锐气胆，污辱了名衔，长日叹归难，初识一书散枉作乱赞。若梅，轻轻，我用推心置腹把旧爱化。书呆，你名落孙山，都也当莫在怀。阴公啦，吴小姐，吴小姐，啊，俗语有话啦，不能够以貌取人嘅，你当识错佢，发长梦咁就算啦，何必咁认真呢？若梅，你就当发一场梦系啦，我扯啦，你咪吓，我已经话。Oh
服役太长，我背换家训，我要清心，我盼望温暖马餐起了用，我心怀期盼得了恩义王。啊，我仲有咩面目翻去见我阿姐？我仲有咩面目见我将来翻嚟嗰个细路？我有咩面目去见人啊？我当初不解爱呀恨结仇，今朝方晓爱呀虚幻。谁误我此生？泪呀飘飘向谁叹？我半生伤狂，为谁织春的家？我人半恶半癫，半病半瘫，非关我负了相思债，实在非关我怨难漫。你话我负心再归，赎把我的恩你已还。哎，状元爷到，状元爷到，状元爷到。哇，状元爷会到呢度喎，阿奇啦，阿五小姐。一阵你睇下呢个状元爷嘅样啊，同呢个乞衣相冚唪唥都唔同，差得好远噶。玉佩，玉佩，相公小姐，乜嘢面都俾你丢清晒。五家姐，你对眼并冇睇错人，可惜我当初。错受人的恩惠啫，莫因更未还，追悔再三，追悔再三，故姐夫我心更是惨，他狠心抛了前情，更徒善了人那生。佢教我道我好病作诗犯不那食朝朝晚晚、啊、有诗在弟子难以出头，佢一者想回复我父子之情，二者想回复我姐弟之爱呀、啊、真的更见寸之有啊，结意把容为鉴，让帝龙独去吧。